就国土防卫作战立场来讲的话，空中直升机在接获任务之后，主要是负责投射特战部队及物资的运送，包含了油、弹或者是重要物资的运输，都可以透过空中直升机强大的筹载来协助人员的投射跟装备的运载。它最大的特色配附有2具性能优异的发动机，每具可输出最大的总马力达2000匹。并且搭配座舱内全数位化航电系统及自动飞行操控系统等，让飞行人员在操作的时候能够大幅降低操作时的负荷，增加飞安系数。大家可以看到旋翼片尾端特殊的造型设计，这种设计最大的不同是可以提供飞行时飞行人员能够更良好的灵活的操控性，提供更好的升力。在换装的过程中呢，我们区分为3个大的阶段。第一个阶段为学科阶段，换装的学科阶段，它必须接受154个小时的学科授课。第二个阶段就是模拟机的阶段，能够先了解飞机的各项操作程序以及要领步骤，以电脑的方式拟真的座舱模拟真实飞机的环境。最后一个阶段就会是实体机的部分。那目前60M已经进入全数位式的机型，学员必须在我们规范的时间内来完成自我的调整，适应新型的飞机。我是120保修总人，然后曾经赴美接受保修训练。不管在国内还是国外，我们首先面对问题就是语言。所幸我们的同仁都相当的自我要求，然后提升语文能力。基本上换装，我们必须从新的机型，比如说它的全机还有单一系统，然后去个别学习。当飞机进场后，我们所有的保修人员都相当大人力跟心血实施保养及维护它，直到飞机出厂，看着它顺利起飞，对我们保修人员来讲是荣耀的一刻。阮老家4代务农，有这个机会入来随风种地。刘进宏伊若平放假，我会回来帮忙这我农事。因为阮务农就是拢完全靠天吃饭。我当初是咧鼓励讲会使行军中这条路。经过这侪年，我发觉讲伊伫军中嘛真认真，嘛真互长官赏识。在我们飞行圈子流传的一句话：“空战出英雄，地勤办公。”甚至于有人把它解读为“地勤尽全功”。我身为一个通人营长，我手下所有的飞行官，即使具备再高超的飞行能力与作战能力，但是如果没有保修人员在最需要、最迫切的时候提供相关的保修以及这个补给工作的话，我的飞行员再厉害都没有用。我个人给予保修人员非常高的评价以及尊重。